害怕。红萝卜要用筷子，还是要用汤匙？用筷子啦。这个吗？你玉米不用筷子没关系。玉米超大的。那你可以先用筷子吃别的。是的。爱的爸爸去公园。爱的爸爸去公园吗？是吗？有去公园玩哦。那就来一个。等一下放凉再吃。就是芥兰，芥兰。是这种。芥兰。